这是一场真实发生的空难事故，一架客机在起飞时出现意外，飞机失控向着居民区坠去，机长拼命想要改出，他们究竟能否化险为夷，绝地逢生呢？这架天马航空402号航班正在准备起飞，负责本趟航班的机长有着超5000小时的飞行经验，而年轻的副驾才刚刚飞了不到1个礼拜。很快，他们就做好了起飞检查，飞机开始在跑道加速。但就在这时，自动油门的警告灯突然亮起，副驾明显就开始慌了。然而，机长却一点都不紧张，甚至还趁机教导副驾，满满的老司机风范。原来在起飞时出现自动油门故障，并不会对飞机造成什么影响。这种情况下是没必要取消起飞的，所以机长才会如此不紧不慢。但就在飞机马上到达起飞速度时，自动油门的故障灯全部亮起。然而机长依旧不慌不忙，只是让副驾手动控制引擎推力，很快就到了起飞速度。飞机开始正常抬头，机长露出了高深莫测的微笑，飞机逐渐爬升。而就在驾驶舱里，机长的笑容逐渐增大时，飞机突然向右剧烈的倾斜，机长一下就绷不住了。当然，这也不能怪他如此不镇定，毕竟此时正是飞机最关键的时刻，在这个时候出现一丁点错误都是致命的，更别提飞机如此大角度的右倾了。机长马上用力想要改平飞机，但空速仍然以每秒2节的速度掉落。机组如果不在短时间内将故障排除，下场一定是不言而喻的。机舱的乘客也察觉到了不对劲，然而他们除了惊慌以外，什么都做不了。好在机长的努力有了成效，飞机成功改平，恢复到平飞的状态。机长长舒一口气。与此同时，机舱里的乘客也露出了劫后余生的笑容。但就在所有人都放松下来的时候，灾难发生了，飞机的空速剧烈下降。更糟糕的是，机长已经无法保持机身的平衡，飞机直接向右翻滚。机长拼命想要拉起飞机，乘客更是绝望的喊叫。而此时机组甚至比乘客更绝望，因为他们清楚飞机已经无力回天了。他们眼睁睁地看着自己距离地面越来越近，飞机就像一颗导弹一样重重地撞进一片居民区中，街道顷刻间化为一片废墟。而距离这趟天马402号航班起飞仅仅只有25秒。但幸运的是，当时居民区的人大多都并未在家，所以事故共造成包括3位居民在内的99人不幸遇难。灾难发生后，调查人员很快就找到了飞机的黑匣子，并且一名目击者说，他在飞机坠毁前看见飞机一边的反推装置开了，而飞机的反推装置其实就是2块折流板，以此将引擎的排气导向前方，从而使飞机在落地之后减慢速度。所以如果反推装置真的在飞行时启动的话，飞机向右翻滚坠毁肯定是没跑的。于是调查人员根据证词开始检查飞行记录仪，但很快他们发现一个惊人的事实，这场灾难竟然触及到了一个1/1000的概率。抖音。